您收听的是中广新闻网新闻话题单元，我是主播张伯仲。这回不再是灵眼变装或是面具恶搞，原本狠话尽出、杀气腾腾的美韩领袖，一旦面对面，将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面对南韩代表团带转的金正恩口信，美国总统川普已经同意安排双方在五月份要进行历史性的会晤，延商朝鲜半岛永久无核化议题。这一新话题，我们要特别连线政大国际事务学院副院长黄奎博教授，看看双方各有哪些盘算。黄老师好。哎，主播你好。这连串的转变可以说令人目不暇接，但是基本上呢，可以确定是由北韩率先展开。原本还杀气腾腾的平壤当局，从平昌冬奥以来呢，这些笑脸攻势究竟是为了哪桩？是国际日趋严厉的制裁已经把北韩逼到了墙角，还是想争取核武或是飞弹关键技术突破的喘息时间呢？我们如果看朝鲜半岛这大概20多年来跟美国关系起起伏伏哦，其实我们或许可以抓一个比较粗略的规律，就是说北韩常常会采取所谓的边缘策略，也就是跟美国呢常常是硬对硬的，然后到了某个节点的时候，北韩突然就释放出了比较和平的讯息。是啊，有时候就逼着美国，你因为伸手不打笑脸人，对，所以有时候美国实在是没办法呢，只好不管是透过南韩这边，或是之前所谓的六方会谈，然后又跟北韩采取谈判的途径，希望能解决问题。可是每次在这些谈判和平的途径的过程中呢，好像北韩都会有时候偷偷打打擦边球啊，或是甚至私下的发展核武的这些准备。所以我们就看到他这个整个关系一直是起起伏伏的，那所以呢，这个到底是不是川普政府他这一次所谓这个大规模的制裁真的奏效了，还是说北韩又走过去的老路，也就是反正你只要对我更凶的时候，我就稍微先把态势缓一缓，对，来争取下一来争取一些盘整的时间啊，那看看下一次怎么样再跟美国斡旋。说实在，这个北韩的算盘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完全知道，但我们从过去历史模式来看，北韩这样想并不是不可能的。所以换句话说，如果我们把北韩想的稍微老江湖一点，那或许北韩它确实是只是在争取一点时间，继续发展它的主要的核子的这些设备啊、技术啊，希望有更多跟美国谈判的筹码。好了，那北韩这个耍弄国际社会不算是什么新闻，不过大家更惊讶的是呢，川普为什么要答应和他口中疯子啊，或是火箭人要会晤？国际间好不容易才获致对北韩一致性的制裁行动，今后会不会因为平壤抓到机会各自离间、各自急迫，而找到了突围的缺口？老师您的看法呢？川普其实他一直是非常难以预测，所以在美国那边有一个笑话，不过也还蛮贴切的，就是说川普他的一致性啊，就是他一直都不一致，是，所以他为什么会突然一下政策转弯，愿意跟北韩的金正恩举行会谈？或许我们从美国第一个国际宣传来讲，就是说美国虽然说对北韩是硬的比软的多，但是当北韩伸出笑脸的时候，而且他参加了这个平昌的冬季奥运啊等等的，其实在国际媒体上抢了很多的先机，所以我想美国在这个外交宣传战上面，他必须要稍微改变一下做法，不然的话逐渐啊，在一些舆论上会被导成美国一直在强硬，不逼北韩不罢休，但北韩已经释出善意，而且美国不接受，所以或许美国在舆论战的这个争取上必须要改弦易辙一下，这是一个可能性。那另外一个可能性啊，我们必须要看看川普他本身了，因为川普他这位先生已经71岁左右了，而且他的行事说实在往往是比较任性一点点的，对，那他的这个任性还有他的所谓希望这个有镁光灯的焦点大家聚焦在他身上啊，还有他有一些冒险的性格，他在商场上其实几十年打滚就是这样子，他这些的因素凑合起来啊，我觉得有可能川普会走另外一个方向，也就是说大家觉得美国不会离北韩的时候，川普说没关系，既然你说要跟我谈，我就来跟你谈，跌破大家眼镜。而且他的商场的经历，我们说看他过去的这个起起伏伏啊，其实他的人生也就是这样子。再加上他比较任性，我刚刚讲过了，你们叫我不要做我偏要做，反正就是你们觉得我不会做的我就做给你看，
这可能是川普愿意目前放出消息要跟北韩进行元首高峰会另外一个可能的原因。是黄维波老师呢为我们点出来川普他独特的个性啊，其实外界对于川普向来喜好招摇夸大的个性也都心知肚明。这一次呢想亲自跳上第一线当主帅，您觉得他有事先评估过所有的利弊得失呢？川普是不是想收割所有的和平成果？美国政府啊，他其实在这些涉外政策上面通常他的幕僚作业都很仔细，远比我们国家政府仔细得多，所以是不是要做这些跟北韩谈判还有他利弊得失等等，我想包括美国政府还有他周边的相关智库，我觉得都已经做了初步的评断。嗯，那问题在于说这些利弊得失啊，不是那么简单就可以算得出来的，因为我们遇到的是两个不可预测的领导人，对，不是一个。换句话说，这两个不可预测领导人，他们这个两两互动的时候的这个不可预测性会高得太多。嗯，那美国会不会铤而走险？我说过，我们要看川普他的人格特质，他或许会，因为川普可能很有自信，他跟北韩的见面呢，一定是他占上风。但是我们也必须要考虑到，就是说，或许两边都是口惠实不至，也就是说，大家只是嘴巴说说，最后不会做。那问题在哪里呢？问题就在于说，现在很容易把罪过归到别人的身上。只要在这个准备谈判见面的过程中有些不顺利，甚至大家发现了是虚情假意的话，很容易找个理由说，哎，他又在发展核武活动了，或他对我的制裁都没有解除，互动过程中没有善意，然后谈判就破裂了。换句话说，五月底之前，美国跟北韩要这个元首见面的这个议题到底是真议题还假议题，有时候我们必须要退一步来想，新闻是这样讲，官方是这样说，但是他们心里面是不是这样想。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我们就看到了说川普是不是来收割这个成果。我觉得他应该还没有想到说会让朝鲜半岛获知真正的和平，但是新闻的风头不能不在我川普身上，而且我要来主导整个的走势，所以他就开始从一直攻击北韩、限制北韩，到现在也伸出了和平的手，希望跟北韩直接的会谈。好了，我们看了面子之后，我们来谈谈里子啊，比较实际观点来看这个问题。一旦美朝两国元首真正能坐上谈判桌，您觉得双方想争取的各会是哪些标的？那么能够让出的筹码又有多少？而最后呢，有机会达成的协议或是共识，您认为是什么？我觉得一个最简单达成的共识就是朝鲜半岛的和平。是，那这个是一个空话、场面话，说出来没有人会反对。但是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再往下看，包括北韩有时候需要一些外界的物资援助，是，还有北韩它一定需要核子武器来保护它的政权呢，不会因此受到美国的攻击。这些就一般的观点来看啊，是不会改变的。但是相反的，美国就是要北韩放弃核子武器，才会同意给北韩足够的这些外援的物资。嗯，所以这两个其实基本上是相冲突的。对，那一般我们也会相信说，当北韩的政权看到了，包括像伊拉克或像这个利比亚等等的，这些都是因为没有核武，造成了美国可以恣意的进攻，最后推翻了那些政权。所以北韩更会想，如果没有核子武器，那他跟美国的这一个协议会不会最后形同虚文，遭到美国报复性的攻击，然后北韩没有回击的能力。所以我觉得北韩他到底在想什么，然后他拿什么跟美国交换了，其实我觉得北韩会非常的小心。所以我与其我们去讨论说到底他们在谈什么议题，还不如我们去想想看，他们两边在未来如果真的要见面，在国际的宣传战、舆论战，还有这个领导风向上面，谁会占上风？嗯，那一定非常精彩啊！对，其实我们也都期待东北亚能够趋于和平啊，但是也不能够麻木乐观。前面老师已经提到了，平壤过去呢立场向来反复啊，翻脸就像翻书，相关例子可以说不胜枚举啊。如果川普和金正恩谈判失利，就谈判失败的话，您觉得后续可能要承担最大的风险会是什么？如果他们真的谈判了，然后谈判破裂的话，其实就国际间或一般商场来讲，谈判的破裂有时候也不是什么大事，因为这个破裂当然可能是意见的不合，但是它的破裂并不导致
未来就不会有继续的谈判。对，所以我们如果真的要讲他们谈判的上最大的风险啊，可能就是说北韩会按照这样的一个态势继续强调他发展核武的必要性。对，那川普呢，因为他很爱面子，如果谈判然后被金正恩这样真的是羞辱，或是觉得美国都在对外宣称美国都无理取闹的话，说不定他因为北韩的羞辱，川普又会采取更强硬的报复的措施。对，所以这是比较可能看到的。是，目前这场历史性会晤的地点还没有拍板，不过日向安倍将会在川金会前先飞往美国和华府商讨应对策。至于早先被国际视为是平壤背后撑腰的中共当局呢，这回对金正恩跳过北京和美国寻求直接对话契机，应该也会感到百感交集啊。黄老师，您怎么揣测这些亚洲邻国不同的盘算？我觉得我们先很快看日本啊，日本他听到这个消息之后一定很紧张，因为他怕美国的政策突然转变他跟不上。对，所以为什么安倍要赶快去跟美国商讨这个对策？那至于中国大陆呢，虽然说他被跳过了，但是呢，相信中国大陆跟美国会有一定的这个政策沟通的机制，所以中国大陆被跳过之后，他当然心里会不太愉快。嗯，但是我想他也会想办法在北韩那边呢施展一些影响力，让他的资讯搜集可以更快。但是我们也要看到俄罗斯其实在北韩的这问题上也很关键。是，那现在俄罗斯跟美国呢，他的领导人之间的关系看起来都不错，普京跟川普看起来都很好，这个英雄惜英雄的感觉。但是国与国、政府与政府的关系反而是不好的。对，所以俄罗斯会不会看美国这样的做法，因此而对美国政府的这个对朝鲜半岛的介入有了另外的一层盘算呢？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未来可以观察的重点。是，您收听的是中广新闻网新话题单元，我是主播张伯仲。朝鲜半岛情势天天都会上演惊奇秀。就在金正恩喊话愿意和川普洽谈朝鲜半岛永久无核化议题之后，美国总统川普也证实双方将在五月份举行历史性的会晤。从放话变成对话，和平是否已经露出曙光，依旧存在哪些风险？今天非常感谢黄奎博教授为我们带来精辟的论述，谢谢黄老师，谢谢您。谢谢主播。